老师看一下林志煌的问题，他问说他们家边有一个农友，过买一种标示不清楚的发芽过的这个液体肥，说可以罐头，还可以跟国杀草倒进来使用毒草，到这种东西，老师他想要问你，有这种东西可以毒草，还可以罐头？有，就是有这种东西啊，这个没有问题哈、哦，就是讲咱咧转这个草药啊，时阵，比如讲你用这个高山草也好，还是讲像这个泥泥春哈，也加林赛哈，之类的这个，但你用这个草药啊哈，尤其有某些这个这种杀草剂哈，咱那是改这种西安的这物件，咱改染一点点啊，这个药素，就是讲含氮的这类药哈，伊的效果会比较好诶。哦、所以这可能就是讲，伊这种发酵液，比如讲啊，咱咧转草药啊，不然讲，你甲染尿素300倍哦，这染这个你染，比如讲转国杀草，还是讲你转这个加林赛哦，你拢甲300倍这尿素甲染一下哦，你甲染一下，伤济无效啦吼、哦，有个人啊，卡一大碗呢吼，也是无必要吼，300倍。已经就是差不多，就讲宝宝啊，啊，互伊食，啊，伊即马食落了，伊即个做不得去吸收迄个尿素，伊新陈代谢会较紧吼。啊，因为你食即、这个草药啊落去了的时阵，伊迄通常就是讲必须要有即个新陈代谢吼、哦，这个、新陈代谢的时阵呢，伊即个草药啊去阻断吼，伊、哦、的即个，比如讲光合电子传递链，哦，啊，即马伊那是有即个新陈代谢呐，较紧。啊，这当然草药啊，这效果就会较好吼、哦，所以这确实是有这种的这物件吼。一般来讲吼、哦，咱像较早阮捌用一个这个日本吼、哦，日本有一种因伊一个叫做利用迄个动物的迄、那个角质这个物件吼去发酵的一个吼、哦，等于讲反正就是氮肥啦吼、哦，它是一个还蛮不错的一个发酵过这种氮肥动物性的这个氨基酸，啊，伊个染伫草药啊内底咧用吼、哦，迄、那个洗草吼、哦，迄真正是因为迄落去做物的吸收啊，伊会加速，并讲像你那 N 九吼。都当然，你实在是免他偷济吼。无你啊 N 九，南就所对晒，免用加 N 九吼。你啊像 N 九这种物件，你甲南雷洗吼，这个草咧死嘛，给足紧的。啊，这原理就是讲，因为这物件伊会加速吼，伊会有一个改变掉伊的一个这个新陈代谢吼，也好，这个新陈代谢加速，还是讲吼伊的一个细胞通透性的一个改变。啊，因为伊有草药啊，吼，有草药伫内底时阵呢，伊的这个整个的一个代谢，这个过程就较容易去互伊阻断，所以呢，草就较容易会死掉去吼。所以这种应该是这种发酵液。你甲片啦吼，这足简单嘞吼，这那是要有这种效果，你甲片看，拢加减有一点啊，这个阿摩尼亚迄种味啦吼，就是讲伊可能还有一寡较容易吸收吼，较容易吸收的一个这个。哦这种氮素之类的吼，就讲、是、还有一寡这个。氮素的一个成分啦，呢啦吼，所以呢，这是底下火力修做这大概做参考啦吼，这真的是会有这种效果的嘞吼，所以这不一定就是讲染迄种发酵易肥啦吼，但是呢，你啊染尿素，某一种的这效果吼，你啊是讲染尿素呢，某一款的这个效果的嘞吼，所以你也当好朋友吼，然后最好朋友修做这了解吼，这一般阮咧转这个加林赛吼，当然今嘛咱打。比较不爱去用这种物件啦吼，但是呢，就是讲，那是咧用咧改加一术啦吼，还是讲像，你啊像较早咧转巴拉瓜吼，都无效吼，因为巴拉瓜迄种物件，伊是直接的阻断迄个油啊的阻，晒日的时阵，伊的阻断伊的一个这种叫吼，剩伊的一种效果安尼啦吼，所以呢这当好朋友呢，小做者了解着吼，所以这基本上吼大致上弄就看呢这情形的咧，所以你也是个加技术啦吼，这加技术呢就效果呢就确实是有这样的一个。会比较好一点点啦齁。这类的齁这还蛮多的齁，所以大致上咱拢会当那是这类这一类的齁，等于讲其实你若尿素用足管的齁，这尿素你若给它加足重的齁，本身干那这个尿素给它加足重的呢伊就拢有这种的一个
这种效果吼。啊，咱咧用的吼，就是讲这种西安类的一个这个叫种加林塞啦、固沙草这类的吼。啊，你啊咧染呢啊，因为这伊这含这个氨基酸合成抑制吼啊，伊是这个过程是有关系嘛吼，所以伊咧杀草的这个机制是安尼，所以你啊个染一点啊这种淡素也去个加，啊，伊这氨基酸合成就大量启动，然后又会被阻断吼，所以会草会较容易死。哦，这确实是啊，确实是有这种的一个这个情形的嘞哈，所以这大致上也当好朋友哈，小做些参考哈，所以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哈，真的给它加进去，真的呢会有这个效果哈。